机场才刚爆出有防疫司机混打疫苗，现在却传出有司机向媒体投诉，松山机场规定8月1号起没有打疫苗的司机不能载客。这名司机不满地认为，打不打疫苗应该是个人选择，但实际访问防疫司机几乎都认为打了疫苗更安全。也不会啊，那正常都是要打，医院都大家都非常高啊。会长也出面辟谣，认为只是少数司机不愿施打。高风险的地方，每个人都打疫苗了，就只有你们这几个不打。我们这边不是只有国际线入境的，我们还有国内线，我们还有金门、澎湖、妈祖回来的，台东、花莲回来的，没有剥夺你的生计。其实目前桃园、台中、高雄三座机场的防疫司机都已经全数打过疫苗，只剩松山机场还有少数防疫司机没打。民航局也发出声明澄清，为了避免司机不慎染疫后传染他人，才鼓励尽速接种疫苗。至于不愿施打疫苗的防疫司机，依然可以在航站排班载客，不会影响生计。记者林正坚、尤涛台北采访报道。